中共六中全会召开前几日，北京先是经历中重度的阴霾笼罩，紧接着北方多个省市发布了暴雪红色和橙色预警，各地出现降雪冰冻天气。这一次六中全会将审议所谓中共百年成就和历史经验决议，亦都就是第三份历史决议。美国外交关系协会中国研究专家明克胜认为，这一份决议和内容中的用词会对习近平的地位有些暗示，是与毛泽东和邓小平并列，定是仅仅与毛泽东平起平坐。旅美经济学家李恒清认为，好似所有中共最高层会议一样，闭门召开的会议，关键的决议内容都已经提前做好。这次会议的目的就是要调整中共这条大船驶向他要的方向。那就是什么呢？就是所谓的共同富裕，要用这种更多的排斥西方文明、排斥西方的这种民主自由思想的这样的意识形态来统领全党。同时呢，在经济上呢，也开始呢要用国进民退的这种方式来统领经济，这样的话呢，就使得任何一个地方都会有无处不在的共产党的领导。香港媒体早前引述知情人话，新决议将突出习近平自十八大以来的政绩。台湾民主基金会副执行长颜建发对此表达质疑：本来中国的这个经济跟对外关系已经开始在走下坡了，他是在踩油门，慢慢滑得更快。你看，他从2017-18开始，跟美国、欧洲的关系、日本、包括印度都开始变坏嘛。然后内部，你看他的这个整顿这些太多问题，我觉得他的是内忧外患，怎么可能他来写个决议来做总结？颜建发认为，决议或者是想为习在党内长期执政定下基调，但客观上来讲，中共在疫情、经济、内政、外交上正是面临前所未有的挑战。